将只相信，无论你在哪里，人生里有了意义，因为有你。主持人好，各位超马家人大家好，大家晚安。还有全省的超马家人大家晚安。晚安。很高兴也很荣幸哈，那个我们名誉医师娘给我这个机会，因为时间已经剩下5分钟了哈。我说你已经很好，那些分享人都那么好了，我不用再上去了，因为他的热情哈，在之前首先我要来感恩那名誉医师娘给我这个机会哈，在他进来超马照的心目中，我非常的尊敬他们夫妻，因为第一个他们感情非常好，第二个他们事业很稳定，当医师，再来金钱也没有缺哈，而且他进到超马，他很有智慧哦。一开始从现在，无论美国或是每一场的精英会、分享会，他都有到哦，他就很热心哦。这一点我还默默在跟他学习。既然他我这种荣幸来这边来分享，那我就想说，很多人都知道我的身体就是来超马。叫老师以后去，第一个，我40几年的咳嗽，一直像现在冬天没有办法拿麦克风，就一直咳嗽，然后会气喘，然后就要去打一支那个大档的地短的样子哈，然后一直喘然后没有办法工作才会好，每一年都要去打一个那个吊点滴才会好。那时候在2年前还没去美国之前，我在想说怎么办如果这样子一直咳嗽，那跟人家在一起吃饭的时候，那个卫生纸还1包2包那盘非常的多，就很难过很尴尬怎么办？那想着刚好那个引起接触到超马，那接引来超马之后去美国回来之后，我的咳嗽就好了。第一个就是我超马得到3个宝，第一个身体健康，第一个心灵那个心非常的富足，因为老师要我们反思反求诸己看弟子规，那我们以前都是所有的错都是别人的错，那自己就很纠结不快乐。像我这种年纪大部分很多人都是有忧郁症，然后有失智症，然后刚刚分享的那个车子会开比较有智慧开，那我现在也可以，以前不敢开高速公路，而且不是不敢常常开，但是这10几年来不敢开，因为容易直些，然后最近智慧开了然后逻辑观念的正确的晚上可以开，然后到台南、高雄我都可以开出去。很多人看到我都打开车门看一下，车子你自己开的吗？我说对，这个就是心脏变强了，所以说话也不会喘这个要感恩导师。再来那个灵魂很轻那我进来这边不只是得到这个3宝，我还得到很多人讲说进来超马不只是自己受益，还有9贤7祖。那第一个9贤7祖，我要分享一个很棒的，我妈妈50几岁就中风了，那还好我哥哥弟弟把她医治到70几岁才往生。那时候中风之后不能走路，都躺在医院，都躺在床上，没有办法起来后来一直治疗，就剩下那个手脚不能动，就是可以动，只是要拿那个那个辅助器，对，辅助器还可以吃，可以煮饭。那我最近就是一直接引人之后你知道吗？我不但自己见我还梦到我妈妈呢，40几岁那么年轻她以前往生的时候虽然没有重病往生，但是她的走路不方便，她有中风过一手一脚没有办法很健康那就70几岁往生，但是让我梦到的时候，他还是很健康，而且年轻，而且都养一堆那个小鸡母鸡，养了很多，所以这个就是我那个9贤7，我妈妈这样子得到的健康，我很安慰。那最近就是我一个这个一定要分享我一个那个孙啊，就是阮第3大伯因后生，他得到癌症肝癌已经2年多，现在在栓塞。那栓塞的时候就是补人会发烧，而且他很不健康，他的爸爸又是在养老院，他们家庭经济不是很好。但是他肝癌的时候
他本来也是在一个系统在修，那我们就想说如何来度这个孙女侄子，那是侄子把他度进来。有一天拿去他家的时候拿书给他看，他连要理我都不理我，在楼上2个多钟都不下来呢。那这一次21号的演唱会，还有那个身心灵，也不是那个持修实践班，就是我们那个孙新夫啊，就是我的侄子的太太。他就是被一个跟我们一样的亲戚，他的三婶把他接引去听那个演唱会跟身心那个实修实练班，因为想要她老公看会不会好，她老公还在住院，那我就想说，在住院他怎么来听2天？她老公这样子不知道回去会不会让人家骂他可能也想要会不会好。那回去之后1个礼拜，我就想了心里难过，老公在住院，他去2天，回去一定会离婚的那我就隔1个礼拜就邀约一个朋友说，我们来去看看但是我车子不能让他看到，他也会跑到楼上去躲起来，因为他有一个系统，他说他在那个系统就好了。然后我就进去的时候，他很高兴的在楼下接我们然后跟我们坐了很久，然后他就说，在他家吃晚饭，那我想说可以吗？他住院，然后这半年来一直在住院，一次1个月、2个月、20几天来在住院，刚出院不久呢，可以吗？那我就不敢离开，是怕他们夫妻吵架，那我就坐在那边，好，你们去煮。那他老婆就煮一锅那个姜饭，你敢知道？他吃了2大碗哇，吃2大碗。那后来我们就不敢提不敢提超嘛。后来我们吃饱饭之后，他太太说有啦，我去听那个实修实练，我听懂了。因为他以前在广论，他也在广论修，但是家庭修到这样，老师说结果论了如果之前修到这样的时候，你先自己给你的时间3个月来做实验。结果他老婆说有啦，我回来我老公还在发烧，在医院，那我去陪他的时候，我就请太阳公公、太阳圣的导师，我老公一直发烧不退，你也帮忙一下。结果那天就出院了呢。对，哇，真的就出院了还不发烧，而且我去他家看，脸是红润，一般肝癌的人脸是白色的，然后黄色就很，以前看到他就很虚弱。那天去看到他脸红润，他还告诉我说，他检查结果现在没有癌细胞了。没有癌细胞，讲2万公分，这个一定要分享。所以只要我们来修，我们的身边的人但是老师有讲要符合天性，他自己也要修，因为他本来在一个道场也有在修，很认真在做志工，但是他这个人也是很善良的人然后他太太在接触超马，还有我们身边的人天地一定会有像那个感恩师自己有一个交代，结果他老婆就是艰辛的真心，她老公在住院，她为了要老公要进来超马。接引她老公还有她的女儿也进来了然后她就是有这个艰辛、这个诚恳的心去上2天，老公在住院放着，应该是天地知道她的真心，然后用心艰辛，然后去2天回来，隔天去医院的时候就这样子呼唤老师跟太阳公公，结果出院了，而且还吃了2大碗的饭真的不像在生病的人然后都没有癌细胞，所以这个就是说，第一个我来这边得到3行宝，第一个身体健康，第一个智慧成长，智慧开了，再来就是那个走路很轻，以前走路走不动的，再来老师常常说，我们如果认真在修，我们的9贤7祖会得益，也会被沾光。那我妈妈现在让我梦到的是真的很健康，而且像40几岁那样的健康，手脚都好了，没有中那我旁边的这位大伯，阮先生的亲的爸爸的囝的孙那这样子的引进他去实修实练的2天回来，这样子呼喊着老师跟他们公真的他自己讲说没有癌细胞，而且现在还跟我做了很久，2-3个钟头，那这样子。真的很感恩这个系统，确实老师说的，如果符合天心，然后我们认真修，那很简单，在家里可以只有步骤1、2、3跟弟子规人道先做好，然后接引老师说现在我们那个免疫医师两个讲说，我们的6月6号已经 DM 下来了，还有那个分享会。
很多人去看了一场分享会，生命地都改变了。所以我们一定要趁这个机会赶快去度人哦，因为天地在度有缘的善良人，而且大概这个普度，赶快去度人的功德就很大。因为那一天他太太去的时候，邀了5个人，所以他的先生真的让天地这样的感动转变了哦。那不止这样，往后我们还要邀请他一直来修哦。那时间已经到了，感恩哦，感恩那个我们名义医师娘来让我给我的这个机会哦，真的很感恩他哈、哦，谢谢你，谢谢，然后感恩各位，感恩老师，感恩天地，感恩他。